来，我们看一下设计哈，它这边有 A 点坐标，有 B 点坐标，求线段 AB 两点之间的距离是多少？那你看一下什么叫 A 点，我先把 A 点坐标算出来好不好？这 cos 六分之派是 cos 30度，sin 六分之派 sin 30度，去把它算出来，sin 30度二分之个 cos 30度二分之个二三，sin 30度二分之一。所以得到 A 点坐标 ，A 轴是二分之根号三 ，Y 轴是其二分之一。好，再看 B 点 ，A 轴是其 cos 几度？330度。Y 轴是其 tan 330度。好，麻烦你把它划略一下，好不好？330接30度。第四象限 cos 什么号？正号。算出来二分之根号三，330度，360接30度。第四象限 tan 什么号？负号。算出来是负的根号三分之一，也就是负的三分之根号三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老师可以知道 B 点坐标是几 ，A 轴是二分之根号三 ，Y 轴是负的三分之根号三，这样行不行？来，老师问你，那线段 AB 这两个点之间距离怎么算？其实你看一下 A 点、B 点这 A 轴部分有没有一样？有，所以说算这两个点距离，我只要直接把 Y 轴部分直接怎样相减，是不是好了？所以把相减减下来是二分之一加上三分之根号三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哈 ，OK， 麻烦你把这边看一下。